好，那首先要跟大家分析的东西是澳币对美金 ，OK？ 好，那澳币对美金，现阶段你们可以看到这样的图，它叫 four hour chart， OK？ 像你看到这样的图叫 four hour chart， 就是澳币对美金。好，那澳币对美金自上次之后，就是美国传说升级跟减啊、哦，所以两次减级之后，所以美国传说升级跟澳币减级之后两次的双底，现在上来了 ，OK？ 好，现在上来之后，你们看到什么样的表格吗？头肩顶，对，头肩顶。所以就是说，如果澳币对美金它现阶段没有在 0.775 支撑的话，那我们保守估计，从这边开始算，它往下掉的话，这边会掉到一个1500点，775跌的1500点到哪里？ 0.76。OK， 所以就是说，如果澳币对美金跌破0.775往下的话，以 4 hour chart 来看，这边会跌多一次1500点，到哪里？到这个价位123，所以这个就形成三重底。所以简单来讲说，如果我们从技术角度来看，在未来当中，因为像我们刚刚说，澳洲联储的 RBA 已经过了 ，OK， 他们没有很大的意愿再次减息，因为开始大宗商品价格已经慢慢复苏了。Okay， 但是一个潜在危机是中国有一些 project 受影响，第二点是他们的底啊，他们的 supply 开始减少 ，OK， 所以让大宗商品价格，特别是钢铁等等开始慢慢跌 ，OK， 但是现在我们可以看到的是澳币的走势依然持稳 ，OK， 所以说现在我们可以看到的是775是一个支撑 ，OK， 所以如果0.75跌破的话，下一个看0.76。最后看0.75 ，OK。所以如果这两个价位没有跌破，那我恭喜你，恭喜你什么？如果你是做长线的朋友，你可以选择做澳币的单 ，OK。如果今天你承担风险能力非常低，你可以买澳币对法郎。等下我跟你讲，如果你承担风险能力中等的话，你可以选择投资澳币，欧元对澳币，英镑对澳币，或者是澳币对美金 ，OK。好，第二个恭喜的东西是，那在未来全世界的一些。房地产的市场已经开始慢慢在转移了 ，OK， 包括中国人、台湾人、香港人投资已经转移目标了，特别是新加坡人 ，OK， 他们转哪里？转Melbourne，就是 Australia，OK，、okay？ 好，那如果你们对投资房地产有兴趣或者是有了解的朋友，你们都知道说，投资澳洲房地产增值大吗？不大，他们不会让你容易炒房 ，OK， 但是现在澳洲的财产房地产最大前提在哪里？在于两个，一，现在澳币很低。OK， 如果澳币低的话，以前你买可是一块对一块澳币一块美金，所以你的成本很大。但是现在去了7毛7毛半，你省了大概是20%左右。所以你就说未来如果假设你买了之后，未来几年它从7毛多涨回1块的话，你是赚中间差价。对 ，OK。除此之外，他们的 market 大概是20到30% increment， 所以这是两个前景。OK， 所以当然这是你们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研究这个东西了。OK， 好，那下面讲回澳币对美金。所以现在接下来我们要看的东西是下个星期之后的 FOMC， OK， 好，在这个月当中，其实2015年最好的 track 是在这个月之后， OK， 这个月之后。好，首先我们讲什么叫好的 track。 首先我跟你讲的东西是在去年美国11月12月1月跟2月这个 report 已经出完来了， OK， 所以代表我们已经可以完全的掌握到美国数据好跟坏。Okay， 所以在下一次的 gathering 当中 ，OK， 如果我有讲课的话，我会直接跟大家分析说，过去跟现在的美国数据强与弱，未来应该是怎么跑 ，OK， 我会跟大家讲这一点。好，那现在我们要注意的是什么呢？注意3月，没错，是16号至17号之间，美国会迎来 FOMC， OK， 这是美国的Federal Reserve 的命令 ，OK， 好，这个东西为什么我们要看？原因是在去年10月31号的时候是什么时间点？我的生日啊，是什么呢？是 FOMC meeting， 而且正式结束美国的 QE。OK， 好，曾经美国的行长叫耶伦，他们在去年的时候讲过一句话，那这句话值1万亿，这句话值1万亿。当天他讲了这句话之后，全世界 market 蒸发了1万亿。OK， 好，那这句话什么话呢？简单讲，他讲过说。美国美联储在结束 QE 的半年之内会决定升息 ，OK？ 从去年算到今年，时间最刚就在这个月，所以就是说很可能
他会破天荒在这个月的时候宣布升息。OK， 可能就是说根据这些话来说的话，这个月是升息的时间点。OK， 所以说无论投资股票、债市、汇市都好，在这个月就是FOMC 的时候，可能全世界都会波动。OK， 但是问题来了，会不会波动？我们要怎么知道？看美国的就业、美国的通膨。OK， 好，那就业我们再来看，美国就业其实很糟的，所以如果美国的就业报告持续恶化的话，那美国有办法升息吗？没办法。所以说他以前讲的话基本上只是天方夜谭，可能会延后。 OK， 好，第二点我们讲看通膨。通膨看什么？通膨基本上看他们的这种叫物品的价格。那现在美国的全世界油价开始慢慢跌，包括美国虽然有推出页岩油，但是价格其实没有很理想。 OK， 所以简单来说，我们的成本是怎么样？是下跌的，所以 CPI 跟 PPI 应该怎么样？下滑。所以inflation 在下滑的同时，你要看第二个条件是什么？看美国的薪金增长。所以美国薪金增长基本上我们知道说，在过去三个月当中，一月是很差的，二月还不错，三月基本上也是差的。 OK， 所以基本上这样子来看的话没有很好，所以我个人不觉得美国会升息。 OK， 这是我觉得美国会升息。好，那大家未来会不会持续升息呢？我们还不知道，所以 FOMC 这段时间你要非常注意。如果你有很多短线的单子你不明确，不要去赌，出了就算了，等待那段时间过了之后再根据技术角度去分析。 OK， 好，那基本上现阶段我这么来看的话，我还是觉得澳币对美金可以看涨，但是虽然跌破 0.75， 但是不用太担心，因为没有跌破 0.76 之前它不算真正的走跌。 OK， 好，那我们再来看，如果澳币对美金持续走，如果澳币对美金持续走跌的话，那我们可以看的东西是什么呢？可以看的东西是，在这边，如果澳币对美金持续走跌，英镑对澳币又怎么样？有机会持续在下升。OK， 好，那这边保守估计，我们再来看的话，已经跌破了这个叫跌三角的支撑区，所以现阶段假设明天之后或者是下个星期一开盘之后，只要澳币对美金持续往上爬，它依然在这条线就是1.95 以下的话可以持续走跌， 1.95 以上是你的止损。 OK， 所以这边会持续慢慢的在走跌。好，那这是英镑对澳币的一个分析。好，那英镑对澳币我们应该怎么买呢？在 1.95 以后有两个支撑点，一定要把它写下来。第一个，只要过了 1.95 以下，第一个支撑点在 1.92，第二个支撑点在 1.9。 OK， 好，那我怎么得来呢？很简单，我们来看看这张图，这张图叫英镑对澳币。 OK， 好，英镑对澳币可以看到说，在早前这个是叫什么？这个叫上升通道。 OK， 就是在我们去年12月的高级给我换的，到现在基本上它还是处于这个趋势，所以现在开始慢慢跌下来了，所以我们保守估计它可以回到黄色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最理想的话它可以回到 1.9。 OK， 所以如果这波趋势开始慢慢往下掉的话，从 1.98 开始慢慢往下掉，现在跌到 1.95 了，3000点了。 OK， 好，未来还有跌到 1.9 的机会。 OK， 但是 1.92 要注意，第二个是 1.9， 所以 1.9 如果没跌破，那这个趋势应该是大举反弹。所以当时有两种可能性，一是澳币赢到了 0.8 多的时候它掉下来，第二就是英镑对美金开始反弹的时候了。 OK， 好，那个时候是什么时候？应该没错的话是今年的五月至六月当中。 OK， 好，这个时间点非常非常关键，如果这个时间点可以从这边跌破往下的话，那也大概是英镑对美金跌破 1.5 的时候。那个时候什么时候呢？就是英国大选。OK， 好，我从去年讲到今年一直讲一点很重要的东西，是什么？英国大选。英国大选有什么样的危机呢？如果今年英国大选是卡梅伦连任的话，那英国可能会举办公投决定退不退出欧盟区。所以如果他退出欧盟区的话，保守估计一年会损失900亿欧元的收入。 OK， 所以900亿英镑的收入。 OK， 所以英国基本上除了靠这种制造业就是服务业。 OK， 服务业怎么得来啊？服务业就像一些你去Barbie Bank开户口啊、转钱啊，这些所谓的服务费，最高金融服务费。所以英国跟美国是两个最大金融市场，美国是做英国所以欧盟以外生意，而英国是做欧盟的生意。 OK， 所以如果英国退出欧盟的话，它会有一个非常非常大的一个低潮。
所以这波跌跌到多低没人知道 ，OK？ 但是这个可能是一个潜在危机 ，OK？ 所以就我还不懂，所以就要看是五月的大选是什么样结果来决定 ，OK？ 好，这是英镑对澳币的一个情况。好，第二个我觉得可以投资货币对就是英镑对美金了 ，OK？ 好，英镑对美金，像我们看到说早前是一个跌势，好，早前这边是一个跌势，跌势完了之后双底开始慢慢反弹，这一度碰到这个阻力开始下滑。以这个来看是成立的 ，OK？ 好，但是我们知道说，在 1.51 1.535 的时候，这个地方应该反弹，但是因为近期的一些英镑数据没那么理想，开始慢慢一步一步下滑，所以现阶段它已经进入了跌势 ，OK？ 好，那讲最近未来会不会再去跌呢？有可能 ，OK？ 好，那我们注意什么这样的价位呢？我们可以看到的东西是 1.5。就是这条线，如果英镑对美金跌破 1.5 的话，那有望持续追跌。 1.5 如果没跌破，可以抄底买上去。 OK， 好，所以这是取决于下一个礼拜之后美国的报告怎么样。 OK， 因为英国报告跟欧洲报告已经出了七七八八了，接下来第二个第三个礼拜都是美国报告跟 FOMC 比较多。 OK， 好，所以就是我们可以陆续再期待一个价位了。 OK， 现在价位在 1.508，所以保守估计这样子来看的话，可能下个星期一至二之后它就可能有反弹的空间了 ，OK？ 好，所以就是你们下个礼拜可以去留意的一个情况。好，除此之外我们可以看的东西是澳币对法郎，刚刚跟大家分享过澳币对法郎 ，OK？ 好，你们可以假设你们想一个长期赚利差的朋友 ，OK？ 你们可以去留意一个货币对澳币对法郎 ，OK？ 澳币对法郎，法郎是一个这种叫什么避险货币。澳币是一个商品跟避险的货币，所以这两个避险的货币加在一起叫什么？都叫非常保险的避险货币。OK， 所以如果当美国没有任何升值的空间之下，现在又面临减息、欧债危机 ，OK， 包括整个国家陆续，包括像印度啊、印尼啊、新加坡啊等等一些国家全部都在减息。OK， 所以这样子的话，资金会造成泛滥。所以如果美国没办法升息，基本上资金会塞进去这个货币堆。OK， 所以这种货币对未来有非常大的增值空间。OK， 好，现在你可以看到每一个蜡烛叫 Money Chart， 所以这是每个月的一个走势。OK， 一个蜡烛的每一个月，所以看到在这边你看到三重底在这里。OK， 好，我大概在 0.72 的时候有买到，就是在上个月的时候我跟大家提及过说，澳币对法郎有增值空间。OK， 为什么增值空间？很简单，第一点，如果它不让它上去的话 ，OK。它下去是代表说有两种可能，一是澳币走软，二是瑞士的瑞郎持续走增值。OK， 好，那澳币现在看涨没有问题，但是第二个问题在于说，瑞士的瑞郎会不会持续增值，没人懂。OK， 但是未来会不会持续增值，我敢保证。OK， 或者是确定说瑞士的瑞郎不会让它这样做。OK， 好，我不会让它这样。当然，再来就是说中国的新常态。这是一点 ，OK。所以保守估计，这个货币对在未来的一段时间当中，快半年之内，慢是明年年头，它应该会反弹 ，OK。好，那我们这样子来看的话，保守估计从0.72左右，它第一个关卡在0.78，这边6000点，所以从这个 gap 到这个 gap 6000点 ，OK。好，再来，如果0.78站稳往上的话，下一个价位在0.857，就是第二个关口。Okay， 如果0.857可以上去的话，那恭喜你，0.985是你可以放手的一个价位。OK， 但是当然取决于你个人的目标而定。OK， 因为澳币对法郎一天给你利息是6.22%，但是存到澳币到来应该是5块多了。OK， 所以也说，如果你买了一手的澳币的话，那一天可以拿5.22块的美金，6.22块。除以澳币现在的价格大概是5块多美金的利息，一年365天天天都拿 ，OK， 所以利息非常好。所以情况大概是跟我大家给大家看的情况是一样，就是你看到说我的澳币 ，OK， 在这边它有赚了64块多的利息，所以这种利息就是你可以支收的一些利息 ，OK。好，那在最后我们再来看看其他一些情况是怎么样。还有的是最后我们来看看 ，OK， 好，还有在这边 ，EJ、UJ，OK，、okay， 好 ，UJ， 现在 UJ 它已经来到了这个盘整通道的顶 ，OK， 好，如果假设
这两个星期之内，美金对日元一直往上走，千万千万不要拼命追，注意这个价位叫102，啊，所以125 ，OK， 125这个价位没有突破的话，千万不要追升，因为你可能碰到是最高点做 buy， OK， 因为美国数据其实没有很好 ，OK， 所以现在已经开始慢慢来到顶点，所以你要注意两个 report， 第一个是 CMC report， 这个可以在每个星期六。傍晚或者星期天早上在 FB78 或者在我的 Fanpage 可以找得到。第二个就是看美元指数 ，OK， 可以在新浪网 Journal 那里看得到都有 ，OK。如果这两个数据告诉你的结果是美国的期货持仓量增加，美元指数开始走跌的话，那这个你就要非常小心了。所以这可能是美金对日元开始要崩盘的时候，那这个时候就是所有非美国货币要反弹的时间点。OK， 所以未来的一个星期到两个星期是非常非常的关键，所以一定要去记得这两个时间点，要多观望，不要拼命捉难。OK， 因为这两个时间点你错过了之后，可能你是在最高，也可能你在最高做到半，你可能做到小，不是大赚就是大亏。OK， 所以就这两种结果吧。OK， 好，那基本上时间也差不多了。OK， 所以我要分享的东西已经分享完了。那有什么货币对或者是什么问题是你们想知道的吗？有吗 ？EJ，EU，EJ，OK。好，基本上我已经讲过很多次 ，EU2 不要做，对吗？我已经讲过很多次了。好，那问题来了，下个星期二是欧洲央行开始实行 QE 的时间点。OK， 好。欧元区会不会反弹？基本上有两种层面，欧洲跟美金。如果美金持续走弱的话，那欧洲的欧元会反弹。OK， 但是欧元会不会反弹？最大的关键你要看什么？看他们购买国债的时候 ，OK， 他会怎么买 ？OK， 好，那一般上我们 QE 是有两种 market， 一个叫secondary market， 一个叫 primary market。OK，primary market 就是说这个东西没有在市场上卖过的，我直接去这边。购买买回来就是一手货 ，secondary market 叫二手货 ，OK， 好，那二手货现在什么不一样的地方是说，以前早期他们 QE 是在 primary market 买东西，所以市价多少是多少，但是现阶段他们 QE 是在 secondary market 买 ，OK， 好，在传说现在最近 report 出来是，基本上欧洲央行国家主权债券基本上都给很多欧洲区的银行、保险金、养老金买起来。就是用 AIA 啊，法国的农业银行啊，还有 KWSB 啊，给这种机构跟银行买下来的。所以问题来就在于说，我今天要卖你卖多少钱 ？OK， 所以你看到它中间会砍菜头，如果是会砍菜头的话，可能中间这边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影响在中间。所以这东西只有观察，但是我不鼓励你们做 ，OK， 所以这是我非常非常不鼓励的 ，OK， 所以基本上欧元现在不稳，我不鼓励你们做。OK， 因为真正最后市场怎么样，没有人懂。OK， 好，那除了欧元，有什么一些你们想知道吗？有吗？那如果没有的话，那我们下个星期五晚上在那边同样时间、同样地点，但是我不在，因为我刚刚从槟城下机，我怕赶不回来。OK， 所以当天晚上会有我两个助手 Steffi 跟 Neil 跟大家分享说我们基本怎么去用蓝红。OK， 大家今天基本我已经跟大家 go through 了。OK， 下个礼拜你们可以带电脑过来，那现场的时候 Steffi 跟 Neil 他们会教你们怎么样进场，跟里面的细节怎么做。OK， 当然 Neil 也会有我的基因教你们怎么样去看懂一些基本面，教你们怎么样去推测未来。OK， 所以这是我们下个星期五晚上的一些 event。OK， 好，那下个星期六晚上，如果你们想见我的话，我可以在大众数据里听到我所讲的一些课程。OK， 好，那在下个星期六晚上，我会在大众数据跟大家分享的是中国未来五年新常态会创造什么样的一些结果。OK， 那当然未来马来西亚房地产、股市等等有什么一些影响，你们想了解？那下个星期六晚上会由我 KC 为大家主讲。OK， 好，那如果大家没有任何问题的话，那今天我们交流会到此结束。那如果什么问题，可以在稍后来前面问我。OK， 谢谢大家听我 KC 2个小时半的主持，谢谢。